欢迎收看106年11月20号的港都新闻，我是赖昌邦。新闻首先带您掌握今天的新闻焦点。高雄市高龄化和少子化问题日趋严重，该如何因应？市议员要求市府加强重视，其中在弱势长辈的照顾议题上，议员认为目前的政策还有待进一步加强。思维长青学院欢庆20周年庆，展现长辈各项学习成果，并且邀请获得乐学奖得主的长辈穿上学士服接受颁奖，为活到老学到老做最佳示范。现代人生活压力大，癌症成了健康杀手。杂志社与抗癌团体举办讲座，邀请专家学者分享对抗癌症的正确方法，帮助患者重新找到健康快乐的人生。首先来关心高雄市人口面临高龄化和少子化的议题。市议员陈丽珍在总质询中，针对长照2.0计划执行成果以及如何因应年轻人不敢生小孩的问题，希望市府相关单位能够加强重视，并且拟定对策改善状况。市议员陈丽珍根据统计指出，高雄市总人口约277万人，其中65岁以上长辈将近40万人，占总人口数的14%；0到6岁以下的儿童约有135000多人，占总人口数的4.86%。面对高龄化和少子化的问题日趋严重，该怎么因应？要求市府加强重视。其中在弱势长辈的照顾议题上，陈丽珍认为目前的政策还有待加强。因为它中间有很多的问题，它实施了11个月，有很多的问题，就是说，如果它评估后是给予20个小时或30个小时，可以对这个家庭它的帮助不是很有直接的帮助。好，那第二点就是说，如果是这个家庭它在很多因素之下，它务必要把这个长辈送到养护之家，那这样它又没有受到2.0的一个帮助。哦，他若是他可能未来可能没有家人。或者是说，家人没有能力照顾他，这个部分政府都应该要来承担一些责任。除了经费预算不足造成人力短缺之外，陈丽珍也接获许多民众陈情，希望能放宽居家照顾服务申请的评估门槛，简化流程手续，以及争取更多经费补助，减轻家庭负担。给这些服务人员去家里评估的一个动作太繁杂了。好，他第一，他到他家里去评估的时候，他要做11大项，大概100题的问卷，然后呢，大概有20页的一个问卷，然后输入电脑，再从系统跑出来。要去做简化那个评估的方式，但是我想除了这个以外，另外我们高雄是推行了一个全台唯一的，就是我们出院准备计划无缝接轨长照的部分，在医院端出院之前就做好评估。好，那这部分其实我们可以扣除掉家属照顾因素之外，但我们可以缩短到3天就可以提供到服务。陈丽珍进一步表示，许多年轻夫妻不愿意生小孩的原因在于教养问题，建议市府朝增加社区型育儿中心方向努力，不但可以活化闲置空间，还能减少家庭成本负担，更重要的是解决目前公共托婴中心不足的问题。港都新闻李正道、黄兰君采访报道。如何打造友善的行走空间？市议员童彦珍在议会总质询中要求公务局加强检视公共空间，尤其是无障碍环境设施。因为有民众向他陈情指出，在公园里有许多路面不平的状况，造成老人和小孩行走的危险，希望尽快改善，保障用路人的安全。因为需要斜坡助行，有民众居然自己动手将人行道敲出一个斜坡，虽然方便轮椅进出，但却是破坏公务。市议员童彦珍在总质询中，针对三民区许多公园无障碍设施不足的问题，希望公务局加强重视。无障碍的道路设置不够不足，所以造成很多的这些身障的坐轮椅的，还有包括小朋友骑脚踏车的，他都没有步道可以下去，可以下坡，而且那个门槛过得阶梯非常的高哈，都高过我们的手指的这个宽度，我们都用手去比过，所以他就主动去把它敲破。但是牵扯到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公共工程的部分是民众不可以私自去破坏的。面对议员的质询，公务局长赵建桥认为，落实友善的通行权就是打造无障碍环境。除了允诺将会针对部分情况较为严重的路段进行检视，也会积极协助改善。自己做了这个阶梯，那个真的是很宽很高，
没有办法让无障碍的人他走下来，所以这个地方就是民众自己做的，他甚至还把它美化了。你得到第一名又有800万的奖金，希望明年很快的能够看到我们的一些无障碍在公园的一个改善，很明显的改善，让老百姓真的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友善的城市。从大顺路到天祥路啊，这个长度有达到 1.5 公里，那我们再把它计算我们的斜坡道，坦白讲太少了，只有13处，而且看从这个画面看起来真的是不友善啊，所以我们会来进行做一个改善，我们会把所有的河堤路的无障碍的人行环境全部来做一个检视完。童彦真指出，除了人行道之外，许多公园和店家环境也都需要无障碍设施，让年长者或行动不便的民众以及孩童都能享有安全平稳的行走空间。希望公务局尽快展开全面检视工作，加强改善无障碍环境，保障用路人的安全。港都新闻李正道、黄兰君采访报道。第56届远东暨东南亚狮子年会18号在高雄巨蛋盛大开幕。市长陈菊表示，今年是狮子会成立100周年，感谢狮子会对高雄的肯定，将年会再度带来高雄举办，是高雄的光荣，意义非凡。而高雄将持续推动城市转型与国际接轨。狮子会成立100周年的年会选在高雄举办，总统蔡英文和高雄市长陈菊以及高雄市议长康玉成联袂出席开幕式，欢迎来自各国的狮友。这是一个100周年的大日子，能够选在台湾高雄来举办，对高雄市民来讲，我们认为这是高雄的光荣，意义非凡。港湾城市的产业以及各项软硬体建设陆续整合到位，实现了大高雄的城市转型。这不仅是为了提升市民的生活品质，更是要让高雄成为面对西南向国家最关键的门户。陈菊市长表示，市府团队积极进行城市转型，促进产业升级，引进会展、医疗器材、数位内容、绿色环保等新兴产业。高雄用坚定的决心翻转宿命，和国际接轨。同时也要让高雄走向国际化，要让高雄从一个物流的港口城市要转变成为人流的港湾城市。另外，陈菊也表示，高雄累积丰富的国际会议经验，日前取得2018电竞世界锦标赛主办权，另外也成功取得国际会议协会2020年会主办权，代表国际对高雄推动会展和整体城市品牌的肯定。我们能够跟日本的横滨、哥伦比亚的卡纳赫纳这两个强劲的对手中，我们跟他们竞争，高雄脱颖而出，我们真的非常的高兴。哇，请行动。第56届远东暨东南亚狮子年会17号起一连4天在高雄和台南举办，共有来自远东区、东南亚各国及地主台湾超过26000名狮友与会，场面相当热闹。港都新闻林庭阳、雷昌邦采访报道。学习永远不嫌晚，四维长青学院举办长青20敬老实施成果展，展示引发长辈平时学习的新才艺和手工艺品等等。而乐学奖得主的阿公阿嬷则穿上了学士服，接受颁奖和拨穗仪式，做到了活到老学到老的最佳示范。爷爷奶奶第一次穿上学士服，感受得出心情都很愉悦。仔细戴好帽子后，准备上台接受颁奖。这份乐学奖可都是代表这些长辈是班上的模范生。接着的拨穗仪式，表扬他们乐龄学习的精神。什么课程我都喜欢呐、我说有空。我那个时间呢没有冲突哦，我都参加了。我每天，可能每天都在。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礼拜六，我每天都有了。长青综合服务中心成立20周年，特别以长青20敬老实施为主题，扩大举办成果展，让长辈将平时课堂所学做展示，也能互相切磋观摩学习。这样的课程是越来越多元化，而且是非常的丰富。那今天听说有39组的师生要在这边展现过去
在这地方学习的一些成果，那也非常谢谢我们这些辛苦的老师。现场不仅有长辈带来的精彩舞台表演，还有书画彩绘、书法班、手工园艺等摊位。长兴中心的课程不仅让长辈学得更多才艺，也为退休生活增添新风味。看到现在这种年纪在这个方面被肯定，然后被 发掘出来，常常在教他们的时候三个小时他们就说怎么会那么快就过了、在学习的时候他们都非常的认真，非常的投入，所以我在上课的时候也非常的欢喜，让一些退休的人也有很多机会让充实自己。社会局开办的长兴学院，让银发长辈活到老学到老，也希望借由长辈努力学习的精神，告诉大家学习永远不嫌晚。港都新闻张世明、洪静怡采访报道。现今科技医疗发达，但很多人对于癌症的发生还是相当的害怕。因此，《金周刊》和台湾联合抗癌协会举办了一场抗癌讲座，邀请到知名物理治疗师简文仁、临床心理师林诗维和大肠癌权威王兆元医师，分享如何从运动到心灵，找到对抗癌症的正确方法，重新找回快乐健康的人生。知名物理治疗师简文仁在台上带动跳，教导大家幸福抗癌操，参与的民众也跟着动一动，简单又能记住抗癌观念，就是简医师的创作想法。台湾癌症基金会他推出了五个要点，是说防癌的五好幸福操，就是我们规律呢，就是均衡饮食、规律运动、早期筛检、体重控制跟远离烟害，这个五个是很重要要点。那我就依照这五个要点呢，来设计五个动作。那这个动作呢，你边做运动的时候，除了运动的效果以外，脑筋呢又融入那五个概念。对于罹癌的癌友，简文仁也分享，现今医疗技术进步，癌症非绝症，与他和平相处，保持规律生活，不论对家人和自己都是一帖良药。我们一直灌输一个概念，癌症现在已经把它当作慢性病。因为你只要好好的依照正规的医疗的话，通常呢都可以跟他和平相处，所以你得了癌症 OK， 那我们就好好的针对这个癌症后续该怎么做，一步一步怎么做，照着正常的步伐来走，那这样的话对你的生活影响也比较小。癌症治疗除了施以药物化疗外，物理治疗也不可或缺，特别是对于恢复体能、强化身体有相当大的帮助。物理治疗师当然就是运动的专家，告诉你，你现在的状况应该做什么样的运动，怎么做对你的帮助最大，所以我们会帮他设计运动处方，然后让他依照这个动作慢慢做慢慢做，让强化他的体能，他体能好了，他的生活功能当然也可以变得好。抗癌讲座除了请到物理治疗师简文仁指导如何运动抗癌外，讲座也请到临床心理师分享当家人或自己罹癌时该如何处理排山倒海的负面情绪。这个同理其实虽然只有两个字，但其实是蛮重要的。那同理的话，其实我们就可以先从倾听，听他现在的感受如何，然后呢对他的感受我们也不会去否认、拒绝或者是批评，对，因为这是他现在最真实的一个感受。其实年纪轻轻的林诗维心理师也曾经是癌症病患，对于心境的调整他更能感同身受，也提供了抒发方法。其实有准备本子，我没事就可能写一写抒发一下，或者是画画图，对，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有一些比较隐私自己心情其实也可以抒发在这个上面，对，那更重要就是说跟家人跟朋友之间其实我们不会去避讳谈我现在的病情或者是这个病会有什么样的影响。身为临床心理师，林医师特别提出了用心陪伴与癌共处的建议。病人或者家属的反应我们就直觉的去想说他可能是不是想逃避啊，不想要治疗等等的，所以眼睛看到的不一定是真实的状况，我们需要用心去我们讲的说同理，或者是说多去探寻，或者是说也许可以透过其他人帮忙去了解，来了解他真实的心情跟心意是什么。另外讲座另一大亮点是由大肠癌权威王兆元医师所发表的临床发现，褐藻糖胶对疾病控制率可达92.8%，十分受到业界瞩目，期盼再配合心灵运动双管齐下，帮助癌友找回健康快乐人生。港都新闻李正道、罗少君采访报道。
机车有改装的民众要注意了。觉明派出所警方日前连续接获民众报案，表示停在大丰二路上的机车不翼而飞。警方调阅大量监视器，查出是一名双臂刺有刺青的高姓男子所为。果然，警方循线追人，在他的租屋处查获了价值高达110,000元的改装零件。一名头戴安全帽的男子鬼鬼祟祟牵着机车走了好一段路，眼看四下无人就迅速离开。原来他牵的不是自己的机车，竟然是偷来的。而且这名偷车大盗专挑改装车下手。在上个月以及这个月，那陆续的发生了机车的失窃案件。那这两台机车的共同特征都是有改装零件过。那我们调阅了相关的监视器，发现这两件机车窃盗案都是同一个犯嫌。因为这名犯嫌的双手布满刺青。三民二分局觉明派出所连续接获民众报案，表示自己停在大丰二路周边的机车不翼而飞。所长杨增平立即调阅监视器，发现这名双臂有明显刺青的男子嫌疑重大，并查到嫌犯住处，果然在房内查获大量机车改装零件。也在犯嫌的家中有清查到一批那个更换过的机车零件，例如高档的一些避震器等等。那也获得了被害人的指认，确实是他的机车上的零件。那我们随后呢，依窃盗罪嫌加盖名犯嫌来给他移送。经警方了解，这名59年次的高姓男子有机车修护背景，因为帮朋友维修改装机车，看到机车改装零件高昂，便萌生贪念，占为己有，并透过转卖赚取差价。原本以为将偷来的机车随便丢弃，再骑自己的机车回到租屋处就能瞒天过海，没想到还是逃不过警方专业能力，把他逮捕归案。港都新闻张世明、罗少君采访报道。为了让游客感受到寿山动物园的贴心和用心，市府观光局与业者合作，共同打造两台全新的电动环保游园小火车。启航典礼上，观光局长曾姿文担任一日列车长，带领着大小朋友一同畅游动物园。戴上帽子，观光局长曾姿文扮演一日列车长，与大小朋友开心合照，紧接着宣布寿山动物园环保游园小火车正式启动。为了让民众来到寿山动物园有全新的参观体验，观光局与业者共同打造两台环保电动游园火车，每辆车可以搭载40名游客，不仅可以饱览园区风光，还兼具环保教育的功能。我们这一次的游园车是采这个电动的游园车，那我们也很高兴 Happy100 公司呢，也有这样的理念跟我们一起来合作，所以我们一开始会有两部这个游园车，那希望能够服务这些年长或者行动不方便或者我们这个小小年纪的这个小朋友。全台湾的第一部在公立动物园里面行驶的全动能，所以以现在的环保的概念以及我们接下来的寿山动物园也推出巡回保育这样子的议题嘛，那我们Happy100非常赞同这样子的理念，所以在动物园呢就首推以一个全环保全电动的方式，来以爱地球爱动物的这样子的理念来跟观光局合作。首航典礼上邀请家福及新路基金会在地的大小朋友，许多人都来过动物园，但第一次搭上火车游园感觉很兴奋。之前都是走路的，现在可以坐火车，很高兴。很高兴啊。妹妹喜不喜欢坐火车？喜欢。那之前我们在动物园，我们坐过火车？没有。哇，那今天可以坐火车，会不会很高兴？会。另外，为了推广野生动物保育观念，寿山动物园今年也首次办理“看见动物，野生动物保育讲座”，希望让更多小朋友认识野生动物，爱护大自然，进行落实动物的教育功能。港都新闻林庭阳、罗少君采访报道。视障朋友虽然有视力的障碍，但是只要善用辅具，透过植物再设计，还是能够找到适合的工作。11月20号晚间9点播出的《高雄亮起来》，将为您介绍视障者黄维佑在市府劳工局的辅导之下，如何发挥多元潜力，创造多彩人生。
不管是帮客人按摩还是制作手工皂，黄维佑都努力学习，求新求变。虽然从小就有弱势的他，不甘心受到视力的限制，不断挑战创新，还喜欢从事各种运动增强体能，身心上都和一般人没有两样。他们有办很多像什么手冲咖啡，或者是调酒，还是什么瑜伽之类，还有手工皂。那我去上这个手工皂的时候，我就觉得爱上他了。对，就是我自己可以去完成这个东西。身心障碍朋友其实还有许多潜能，除了从事按摩之外，在音乐、歌唱、舞台表演和运动方面都有许多杰出表现。市府劳工局都会尽力辅导身心障碍朋友努力走出第一步，学习新事物。这个就是属于支持性就会服务了，因为有时候身心障碍者或是包括视觉障碍者，他们到了一个陌生的环境，包括人事物一些陌生的环境，他们可能会比较畏缩，比较退却，那可能就是必须有一些的主管人员或是资深的救护员，在有关于这种职场的陪伴雇佣的奖励上我们会搭配去做协助跟方式哈。黄维佑虽然走出自己的一片天，不过过程中还需要许多辅具协助，市府劳工局也会依照不同障别协助媒合爱心企业，透过职务再设计，让身心障碍朋友有发挥一技之长的空间。电话客服员的当中他可能需要一些搭配的设施，比如说扩视镜就是放大的那萤幕比我们一般的这种的笔记的电脑更大的萤幕，另外还有它可能是缓黑，就智慧再加大就放大这样子，那另外还有会有一些的像有一些的点字在上面，或者说有一些的语音的搭配，比如说你打它就会有语音出来。透过定向学习以及技能训练，市府劳工局协助身心障碍朋友找到人生方向，在职场上发挥所长，也希望民间企业看见身心障碍朋友的多元潜能。更详细的节目内容请锁定11月20号每周一晚间9点首播的高雄亮起来。港都新闻潘志光、赖昌邦采访报道。高雄市举办国际性的活动受到肯定，而明年即将接手办理台日交流高峰会，这是第一次在日本以外的国家来办理，因此历届主办单位代表特别来到高雄参访，由高雄市议会议长康玉成和市长陈菊共同接待，强调一定会全力以赴。日本全国日台友好议员协议会及历届日台交流高峰会主办单位联袂参访高雄市议会，由议长康玉成和市长陈菊共同接待。在日台友好议员协议会会长藤田和秀见证之下，议长康玉成正式宣布第四届台日交流高峰会将于明年7月在高雄市举办，这将是台日交流高峰会第一次在日本以外的国家及城市举办，高雄市将全力以赴，也希望透过交流象征台日友好关系的传承。由青联港都有线电视主办的港都生活节，12月2号星期六下午3点将在香蕉码头热闹登场。活动包括港边市集、海味生活音乐会及恋恋古言专人导览，还有限量美食兑换等精彩活动，欢迎市民合家一同来感受港都悠闲的生活乐趣。至于明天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如何呢？透过高雄都会气象台带您一起来关心。高雄、台南、屏东地区晴时多云，气温20度到29度。南投、台中、彰化、云林、嘉义地区多云时晴，气温19度到27度。台北、基隆、桃竹苗地区多云时阴短暂雨，气温18度到24度。宜兰、花莲、台东、澎湖、金门、马祖地区阴短暂雨，气温18度到25度。以上就是今天的港都新闻，感谢您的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我是赖昌邦，我们下次再会。
BB 行动客服全新登场喽！现在只要下载 BB 行动客服 App， 并登入您的收视户资料，就可以马上查询账单、频道节目和 VOD 点数等行动账单、客服资讯带着走，各项需求一次满足，比一比 BB 最聪明，快去下载哦！请查清联港都或上官方网站查询。不同时间，不同地点，让我娱乐不中断。任何时候想看就看，我的随身好伙伴 BBMOD。你的声音需要被听见，高雄的未来不能没有你。高雄的大小事需要你我一起来关心。多元议题，公民参与，就在高雄现场。